大家好，我是养牛东哥。前几天东哥还说这牛的行情啊，比较稳定了啊。可是最近几天呢，这随着肥牛出栏行情的上涨，基础育肥用的小公牛的行情也跟着起来了。一头小公牛比半个月前吧，涨了600-700。东哥一直强调啊，养牛想挣大钱呢，得需要一个机会。其实6月份的时候就是一个很好的机会。但是随着这个牛的行情严重下滑呀，很多养牛人都出现了恐慌情绪，完全失去了正确的判断能力。这波牛的行情上涨，目前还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呢，但一定是和市场需求和供应有关系。东哥判断呢，应该是去库存已经接近尾声了，所以才出现了一波上涨。目前散养的育肥公牛体重1400到1600斤的已经涨到了15块多了，酸养的呢也涨到14块左右了。虽然是涨了，但按目前出栏行情计算呢，养殖育肥公牛的养殖户啊还有一些亏损，盈亏临界点呢在15块5左右，目前已经达到盈亏临界点了。要突破呢，还要看市场需求和供应是否充足。一旦供应出现短缺，育肥公牛出栏行情啊还有进一步上涨的空间。毕竟养殖育肥公牛的成本摆在那儿呢啊，亏损严重呢就会影响养牛人的出栏意愿。肥牛出栏行情上涨啊，反应最快的呢就是育肥用的基础小公牛的市场行情。随着出栏行情的上涨，育肥用的基础小公牛呢也跟着水涨船高。你看繁殖用的基础西门塔尔小母牛啊，暂时行情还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。但是随着这个肥牛和育肥用的这个小公牛的上涨，基础母牛啊也会在10天到15天左右啊，开始上涨。毕竟母牛和公牛的行情联动呢，会产生一定的时间差别。后期行情的变化还需要进一步的观察，毕竟刚开始的上涨主要原因还不明确，所以大家呢也不要着急。养牛的周期呢是比较长的，这个是急不得的啊。6月份的这个机会呢，有一些具有明确计划的养殖户呢，让他们给抓住了，但是也是挺着很大的风险在前进。养牛业的发展呢，以后还会经历这样的行情起伏，在行情不稳定的时候啊，其实机会也在其中蕴含着。之前东哥在作品中就已经提出了这样的论点。恐慌的产生呢，是因为对于养牛行业的信心不足；坚定前行的养牛人呢，是因为已经看清了养牛业的未来发展。毕竟牛的生长周期不能用猪的生长周期来比较，尤其养殖基础母牛的养殖户，更没有什么害怕的，只不过是挣多挣少的问题。因为养殖基础母牛的农户呢，很少有出现亏损的。养育肥牛的养殖户受市场行情的波动呢，影响呢还是比较大的啊。毕竟抓小公牛，开始养需要1年左右才能出栏，1年后的行情呢，怎么样啊？这谁也预料不准，只能是按照以往的市场行情去判断，所以出现误差呢也是在所难免。最近牛行情上涨的原因呢，过几天呢可能就明了了，所以呢大家没必要着急。养牛也好，养猪也好啊，最忌讳的呢就是追涨杀跌。行情不稳定的时候呢，要充分的分析原因，找到原因之后呢，再去判断呢去留。盲目的跟风是不可取的啊。从去年解封之后到现在，肉牛行情已经跌了有8个多月了，连续的行情走低呀，不利于养牛业的发展。所以大家呢别着急，抓住机会，坚定信心，迎接养牛业的下一个风口的到来。今天视频就播到这里，感谢朋友们的观看，我是养牛东哥。喜欢东哥的作品，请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、转发、评论。